是依依。今天呢，我要和妈妈去报名，可是我同学要原色了。走吧，都走了好几趟了。对呀。啊，这就是你学校，妹妹，挺大的。好大呀。是的，比那老学校大多了。是的，我们去报名啊。在哪里报名啊？看着像是这边呢。姐姐说我是这一楼的。不知道哎，应该是。要打针吧？先去问一下。你说还是孩子？报的是内蒙吧，报名是吧？二年级。报名。啊。二年级。啊。楼上。在哪里、啊？走，二年级在楼上，走上去。楼上。这是啊。是。你不知道在哪个班，你是插班生，你先去看。这么多人啊！你先去找找。那找了几个地方，依依是插班生，要去教导处找，这里没有他的名字。妈妈，啥是插班生啊？因为你是转学过来的，所以这正常的班级里面没有你的名字。在教导处办好了。很方便，登记一下就好了。他分到二三班去了，去二三班报名就可以了，就完成了。他的学籍信息也给教导处这里了，他会帮忙处理，说不用我们管了，到时候学籍他就会帮我们转过来了。这里。这你们书桌。哎呀，排队排了半天，他们这都喜欢插队。到了我不行，他要先打健康码，那些行程码才可以报名。我先出去，先打健康码再来。哎，终于打一行了，这回可以报名了。哎，考了一半了，钱交了。餐费一学期240，保险70，然后这个校园卡120，7块钱的作业费，反正几百块钱。现在把这个拿去办校园卡，然后还要我的新户口本，因为他是转学来的，还要重新再去打印我的户口本，他的那个户籍。是办点签名就行，是啊。我不用办签名，就楼上办签名了。要睡最好，睡最好。别让我钱了，我累。累不累？来回跑，这最后一趟了，交给老师就好了，应该就不出错了。啊，太累了，终于办完了，可以回家了。就是。9月6号8:30上课，直接到时候来上学就行了。中午在这里吃饭。走吧。下午几点放学还没问他老师。妈妈，这里可以回家吃饭。没有，中午钱已经交了。一学期才240块钱，中午吃的啥？